大家好，我是营养师 Jessica， 我是营养师 Caleb。Caleb， 你知道吗？每四个新加坡人之一通常在外用餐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在外用餐能省去自己做饭的时间和精力，但你必须得做出正确的食物选择，以减少胆固醇和饱和脂肪的摄入。很多道地美食，如纳西勒玛、印度煎饼和咖喱、鸡饭或油炸食品，都含有高饱和脂肪和胆固醇的含量。摄入过多的脂肪和胆固醇会增加脂肪肝、超重、心脏病和中风的风险。但在外用餐不是个问题，你是否也是在外用餐其中之一的人呢？那在外用餐是否真的可以吃得更健康呢？答案是可以的。但是前提呢，就是你必须要选择正确还有健康的食物。脂肪其实是一个健康均衡饮食的必需营养素，但是不是每一个脂肪都是相同的。那我们会建议，第一，减少不健康的脂肪，也就是饱和脂肪和反式脂肪。第二，就是用不饱和的脂肪来代替不健康的脂肪。第三，当我们适量的食用不饱和的脂肪，并且用它来代替坏的脂肪的时候呢，就可以帮助减少三酸甘油脂、总胆固醇，甚至是那个坏的低密度脂蛋白的水平。那最后呢，就是我们必须要减少总脂肪的摄取量。在今天的视频中，我们会跟大家分享一些健康的提示，来帮助我们在外用餐的时候能够吃得更健康。来开始吧。是咯，你们营养师不时常告诉人家很多东西不能吃的吗？ Hello， 这绝对是对营养师错误的概念。我喜欢吃拉萨，为了避免脂肪摄取量超标，我都会把酱汁留下。你不但能享用喜爱的美食，也能省下58%的卡路里和脂肪摄取。其他时候我把拉萨改成清汤，例如鱼片汤或拌面。这样说也蛮有道理的。那这位营养师是在吃油炸食品吗？是啦，你有什么好建议？啊哈，其实我们都知道，这个西式的油炸鱼柳呢，是煎炸的食物，含有高脂肪含量。所以呢，我并不是每天都摄取这个食物哦，我只会在特定的节日或者是聚餐的时候呢才吃，而且呢，我也会尽量的减少我吃这个油炸食物的次数。为了避免我的脂肪的摄取量超标呢，我就会选择使用少油烹饪方法准备的配料。比如说这个薯条呢，我就会换成烤马铃薯；这个美乃滋沙拉，我就会换成新鲜的蔬菜。原来要吃的健康，不代表我需要放弃我喜欢吃的食物，而需要做出更健康的选择。是时候让我展示从营养师身上所学到的知识了。让我从现在开始做出一个健康的午餐选择吧。哇，不错，我能看到一些蔬菜。你能改善你食物的选择吗？你能在你碟里找到油炸食品吗？或许我可以把我的咕老肉换成一些清炒的瘦肉片，然后我的炸鸡我可以把它换成很像蒸蛋，不然就是蒸鸡肉。哇，你非常的棒嘞！对，我们可以选择精少油煮法烹饪出来的食物，比如说蒸、清炒、炖、焖。然后呢，我们也可以吩咐店员不需要淋上任何的咖喱汁或者是卤汁。
既然脂肪含有高卡路里，但是我现在感觉有一点饿嘞，有什么是我可以吃的低脂肪小食吗？我们的视频已到了尾声，我们希望您了解到在外用餐时如何可以减少总脂肪的摄取量。第一，就是选择比较健康的方式烹饪的食物；第二，是留下酱汁；第三，代替成低脂肪小食。谢谢您观赏我们的视频，请扫描此二维码并留下您的意见，您宝贵的意见将会帮助我们改善接下来的视频。谢谢。